Welcome to 知识亭，我是你们的大牙。又是一年开学季，让小编回想起当年在大学的那几年，最后悔的事情就是没有偷偷置备一个冰箱在寝室。如果能在想喝酸奶的时候打开冰箱就可以喝到，那感觉真的是幸福极了。可是市面上的冰箱不是功率太大容易跳闸，就是体积太大无法应对学生会查寝。如果那时候有个迷你型冰箱出现就好了。不知道是为了用电不方便的贫困地区，还是为了朋友们能在宿舍随时吃到新鲜的蔬果，麻省理工学院的一位名叫 Contra 的学生发明了一部无需用电的便携冰箱 Evertiner。这款冰箱制冷的原理是利用了非洲地区传统的冷藏容器罐中罐，借助水分的蒸发带走热量，以此来降低冰箱内部的温度。但是比罐中罐升级的地方在于 Evertiner 在外层包裹了一层厚厚的防热材料，更利于隔热。经过测试之后发现 Evertiner 能够有效降温约20摄氏度，若是在空气湿度低于65%的炎热地带，降温效果会更好。也就是说，天越热 Evertiner 的冷藏效果会更好，这简直就是学生的救星。又因为 Evertiner 是利用水来代替其他的制冷系统，所以放在寝室里的可操作性还是非常强的。最重要的是很好藏。据了解，目前 Evertiner 还仅在摩洛哥试点，价格为$30，不知道啥时候可以来到中国卖。可能到那时候学校已经领悟了，给学生们提供冰箱，那市场可就变小了。不过如果能研究出家用版的，光凭着不用电这一点，就有不少人会迫不及待的买了。欢迎走进知识亭，好吃好玩有趣都别东西，我们这里通通都有，没事吃啦，快上车！